各位老师，大家好，我是台北市立大同高中何敏华，今天很高兴能够为大家来介绍旋转曲面的 3D 建模与 AR 的一个运用。那呢，我们用到的 ICT 工具呢，分成两个部分，第一个是电脑版的 GeoGebra， 我们可以从它的官网的左侧有一个 APP 下载，然后去点选经典五版的下载与安装。第二个 ICT 工具呢，就是从平板或手机去下载它的 APP， 就是 3D 计算机。我们透过呢这个 APP 的 AR 功能呢，希望学生将他所建立的 3D 物件呢，能够跟环境做一个结合，也让学生体验什么叫做 AR， 并去创造 AR 的一些乐趣。那在这个旋转曲面的这个单元里头呢，我们希望这个 ICT 的融入能够让曲线与曲面的表达可以更加的直观，也让学生呢在做3D 空间与平面上面的一个转换与连结的时候，他的联想跟理解产生的困扰能够更加容易的解决，也透过曲面的形成与轮廓，让学生在视觉或者是动手做的操作上面呢，能够更加的记忆深刻，更可以为以后的曲面积分做一个课程上的预备。我们也期待最后学生在做创作跟 AR 的运用上面呢，能够获得一些他自己的一个乐趣的体验。那在旋转曲面的探究上面呢，我们从最简单的平面几何物件开始，然后再来去建立函数，然后再从多项式函数去产生曲面。第二个部分呢，我们就从建立空间中的圆，然后再进行一些物件或者函数的伸缩平移的一些变换，让你的曲面呢能够更加的丰富。第二个部分呢，在创作及 AR 的运用上面呢，我们也让学生去做他自己的鲁宾杯，甚至去做一个曲面的动画创意设计，然后能够将生活中 3D 物件的建模去做一个结合跟想象。好，那呢在第一个部分呢，我们从最简单的 X 平面上的几何物件去绕 S 轴旋转开始，第二个呢，我们就去做有范围的函数还有多项式，也是去绕 S 轴旋转。第三个部分呢，我们在制作伸缩平移的物件的时候，我们让在 XY 平面的物件上能够转到 XZ 平面上，然后再去绕 Z 轴旋转。好，一开始呢，我们要先来做基本的几何物件，然后绕 S 轴去旋转。那呢，第一个步骤，我们就分别在 XY 平面上做一个平行 S 轴的线段，或者斜线段，或者是多边形。然后呢，第二个步骤呢，我们只要在指令区去输入 surface， 然后看看要旋转的物件是谁，然后再设一个角度滑杆，然后让它绕 X 轴转， X axis 就是代表 X 轴。好，那现在呢，我们就来先设定 GGB 的一个环境。首先我们打开电脑版的 GGB， 然后将 3D 的绘图区也打开。那我们先在 3D 绘图区呢去做一个绘图区的一个设定，我们把X 轴呢的一些数字，好，还有它的那个间距，我们都把它取消，让它旋转的时候呢，我们只看到很简单的那个曲面。好，那呢也把它的 SY 平面也把它拿掉。好，那这时候我们就看到三个轴 SYZ。 那呢，首先我们就在平面的绘图区里头去简单做一个平行 S 轴的线段。那我们尽量把线段呢让它去靠近00的地方，因为我们在立体空间里头它的旋转的区域尽量不要太大。好，然后再做一个斜的直线。好，那也可以做一个正多边形。好，那我们就做一个正四边形。好，然后再做一个任意的三角形。那这时候我们可以把间距呢把它调稍微调开一点，好，让它绕走轴转的时候能够
不要互相干扰到。好，写的直线。好 ，OK， 那大概是这样子。然后再来呢，这四个物件呢，我们建好了以后呢，我们做一个角度的数值滑杆。好，那呢角度呢，我们就让它是阿尔法360度，然后增量是一，然后确定。好，这时候呢很简单，我们只要在输入栏里头打入 surface。好 ，surface 的意思就是要让它去制造旋转的曲面。好 ，face。好，那呢你只要输进去三个变量就好了。第一个我们要让线AB 线段，那我就打 F， 好，然后呢让它绕 S， 旋转的角度是 Alpha， 好，就打 Alpha， 然后呢让它绕 S 轴转，所以就 X axis。 好，那我们就去拉动 Alpha 这个滑杆。好，你就可以在 3D 绘图区里头就可以看到它的线段的绕 S 轴转的样貌就是这个样子，就是紫色的样子。那它转出来的曲面呢，就是代数区里头的 A。好，那现在我可以针对这个曲面呢去做一些调整。好，就点选曲面它的属性。那呢，我们可以看到它在旋转的时候，它会把它的旋转的那个痕迹，好，的那个格线都把它呈现。因此呢，我在样式里头的线宽，我可以把它调整到0。好，那我转出来就不会有那一个旋转那个曲面的那个格线。好，那你就可以看到它转的那个样貌。好，同样的道理呢，我们也可以把另外一个斜直线叫做 G。 好，我们就把刚刚输过去的把它叫出来。好，然后让 G 也去旋转。好，那同样的道理，我们也让 Poly One， 就是那个正方形，好，它的名字叫 Poly One。好，也是一样去做这样子的功能。好，其实它 不会太难，还蛮简单的。可是呢，透过这样子的操作里头呢，学生可以容易去观察一个平面上的物件，它转出来的曲面，好，它的样貌，它可以甚至去控制。然后在转的过程当中，它可以多加的去观察。好 ，T1 就是那个三角形。好，那我们就可以看出它转出来的曲面的样子。好，这个就是最简单的平面上的几何物件绕 S 轴旋转。刚刚呢我们做的平面上的几何物件都是边都是属于线段型的，接下来呢我们要来制造弧度的旋转曲面。好，那首先我们就可以让学生去做一个圆半圆，好，还有圆弧。那这个圆弧是用圆心跟任意两个点，或者是用过三点的一个圆弧。那过三点的圆弧呢，它的创造性就更高了。好，那学生可以甚至去操纵这三个点呢，可以看出它的一些变化。好，那现在我们也是一样回到 GGB 的环境，我们先把那个角度的滑杆先把它设好。好，那我们就来做一个圆。好，先来做一个圆。好，那假设我半径是 0.5。 好，再来呢，我来做一个半圆。好，这边有一个半圆。好，半圆的曲面。好，好，再来我们来做一个圆弧，给它圆心，然后过两个点。好，给它圆心，然后过两个点。好，再来呢，我们来做一个过三点的圆弧。好，过三点的圆弧。好，过三点的圆弧。我们可以做大一点。好，接下来呢它旋转的指令跟刚刚的都是一样的。好，就是输进 surface。 好，那呢一样。好，我们就先第一个圆它的名字就叫做 C。 好，所以 C， 然后 Alpha。 好，然后绕 S 轴转。那学生呢也可以尝试着去绕Y 轴转，绕 Z 轴转，好，看它是怎么样子啊。因为我们现在设定是在 SY 平面上，所以我们先让它去绕 S 轴转是比较容易观察的。好，那我们就可以拉动 Alpha。 好，拉动 Alpha。 好，那转出来的样子呢就很像我们高三要学那个旋转曲面旋转的那个体积，绕 S 轴旋转的体积，或者是
两个区域所围成的体积是多少，好，那样子就很像。如果同学们看到的只是一半的图，它就在立体的区域里头把它缩小，好，那它就是转出来就是一个轮胎，好，就是一个甜甜圈的样子，好，这样子其实有助于他之后高三学微积分的时候的一个预备。好，那一样的道理呢，我们就是把刚刚的现在我们要做的是 D， 好，是一个扇形，好，好，它也是一样。那同样的方法，好， 学生也可以去，好，透过这样子的概念去做一些观察。好，那呢，好，一样的方式，好，它也可以旋转整个轴去看一看。好，那我们来旋转E 跟 F， 好，一样的道理。好，我们把 E 也做一个旋转。好，然后甚至你在平面区去调整的时候，它的形状其实也会跟着改变。好，那这样子其实学生在玩，他就会觉得非常的有趣。好，好，那再来我们再做最后一个，就是 F。好，那 F 呢，它是过三点圆弧转出来的，就更加好，它可以制造的一些形状就会更多了。好，学生的创意也会更多。好，好，这样子他就可以看出更多的样貌出来。好，这个就是所谓的圆弧，平面上圆弧上面的旋转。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来用我们数学上的一个函数来看它的旋转。那呢在课堂上呢，我会先给学生这五个函数。第一个是开口向下的二次函数，那我给他一个范围。第二个呢，我是给他根号 s。好，那第三个呢，我是给他一个x 的绝对值加 x 减一的绝对值，好，含绝对值的函数。那这个在高一的课程里头，他们就有学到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好，一个图形的概念。然后再来呢，我就给他一个高斯函数，好，然后再来给他一个 x 分之一，然后也是给他一个范围。那这五个函数呢，搭配这五个图形呢，我会利用那个线上的一些测验，好，让他们去选看，他所配到的曲面应该是哪一个。好，先让他们有刚刚的经验以后，再来做这样子的一个配对的一个选项。好，那呢至于函数应该要怎么输入呢，好，那我们也是一样回到 GGB。 好，那我已经把它输入好了。好，所以你就比如说我要打二次函数，好，比如说我要打 f of s 这一个，好，那其实你只要在这边输入的地方打 f of s， 好， f of s， 好，然后呢等于负的，好，负的，好， s 减一，好，那平方呢你就可以直接按 auto 2。好，那如果你是 make 就是 control 2，它就会直接跑到指数的地方再加2。那至于那个范围呢，你只要打一个逗点就可以了，然后就直接打负一小于等于 s 小于等于3。好，这样子就可以做一个函数的表现。好，那根号 s 呢怎么做呢？根号 s 它就是直接做这样子的。好，那我就把这个，因为我已经输入过，我就把它打掉。好，那根号 s 呢，你就在里头的指令就是要打 square root sqrt， 好，好 sqrt x， 这样就是代表根号 s。 好，那同学打完呢，他也可以在平面区里头去看出他的图形是怎么样，跟他也可以先去观察根号 s 的图形就是这一个G 的这一个图形。好，那呢他要有范围，好，我也可以在这边，好，在它的那个属性里头直接去输入它的范围。比如说我要的范围是0到2之间，好，0到2之间，好，我也可以这样子输入，好，这样就可以找到根号 S0 的范围。所以他们可以同时在平面然后去了解它的图形以后再去做曲面。好，那这个导数一样的道理，就直接输进去1除以 X 就好了。那至于呢这个绝对值的指令呢，好，绝对值的指令就必须用 GGB 它里面的指令，好，绝对值它就是 ABS absolution ABS， 好，
打 ABS 就代表绝对值的意思，哈，这是绝对值 X，然后再加 ABS，哈，绝对值的 S 减一。好，那学生刚刚做完那个配对以后，他们就可以自己去输入，然后去观察、去验证他们配对到的旋转曲面是不是对的。好，那这个就是绝对值的。那我们再来看看这个高斯的，好，高斯的，好，高斯的呢，它在 GGB 里面的指令呢，就是要打，因为它长得像阶梯嘛，哈，所以就是要打 flower，啊，FLOOR，好，它就会跑出来，好，那就 X，这个就是高斯的指令，好，这个就是高斯的指令，要把它点掉，啊，就发现它就，啊，就是像阶梯的样子。那我就去选一个，我要的区间，啊，假设呢，我要的是零小于等于 S 小于等于三，啊，我要的区间是这样子，好，那它就会做这三段去旋转。可是因为它这一段刚好在 S 轴上嘛，啊，所以我就把零可以改成一好了，好，改成一，好，那就是这两段去旋转。那这个我再给它改大一点，好，那这样子我就做好了这五个函数，好，那我就让这五个函数也是一样去绕 S 轴旋转，好，那也是一样，我们就是打 surface，那我就 surface，好，那我就 f of s，我只要打 f 就可以了，好，然后也是一样 alpha，然后我也是一样让它绕 S 轴旋转，好。那我们就可以看出来，好，它旋转出来哦，这个 G 要先关掉，好，这是。哎，其实我已经有做好了，好，在这里，好，我可以先把它隐藏，好，我们先来做 A，好，A 就是那一个抛物线，好，抛物线，好，它旋转出来。的样貌就是这样子，好，那我们也可以先让它回到平面来，以后来看，好，那它平面要呈现就是让它出现在平面上的绘图区，好，然后让它旋转，绕 S 轴转，好，它转出来就像一颗糖果，好，然后再来我们可以来观察根号 S，好，我们也把根号 S 呢，在平面上也把它显现，好，它就是 G 的这一段。然后它绕 S 轴转呢，好，就想得像这个样子。好，再来呢，我们也可以好把它隐藏，好，换来观察 x 分之一，好，好，那它有一个无限的概念，好，你就会发现它绕 S 轴转在接近 Y 轴的地方呢，好，它转出来就很像是有一个平面，好，有一个平面，好，这样子，好，也可以观察出来。那。再来，我们来看看这个绝对值的图形啊，也是一样，先把平面区的图形点出来啊，然后再让它去旋转。好，最后一个我们来看高斯啊，高斯，好，它转出来的样貌，好，就好像是有一个阶梯似的啊，它的侧面就是要像一个阶梯似的。好，这个就是所谓的部分区域内的函数绕 S 轴旋转。接下来呢，我们要在 S、Y 平面上呢去建立一个高次的多项式函数。那呢，首先我们用输入四个点，好，来建立一个串列的集合，然后利用这四个点呢去做一个最低次的多项式函数，那就是三次。好，它的指令就是 polynomial，那里面的这一个名称就是四个点所形成串列集合的名称。然后接下来我们要用取范围，那取范围呢，我们就得用 if 的指令，因为这个函数不是我们自己输进去的啊，它没有办法用逗点，然后找到那个 S 的范围啊，它就必须要用一个满足前面这个条件，然后再我就做这个函数啊，那就是取部分范围，然后接下来一样让它绕 S 轴旋转，然后任意拉动这四个点，仍然可以观察出曲面的变化。那呢，在 GGB 的环境里头，我已经把任意四个点做好了，哈，所以接下来呢，我只要利用这四个点去做一个串列就好了，哈。那你可以在这个工具里头呢，去选择新增串列，好，然后呢，去把这四个点把它选取，
好，它就会在代数区里头，你就可以看到它一个串列的集合叫 L1。好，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就输进去 polynomial， 好，就是建立多项式函数的意思。好，那就输进去 L1， 这时候它就会产生三次函数的一个图形。好，那现在我要取局部的范围，好，所以我就给它 if 的指令。好，我们选择第一个，满足什么条件呢？满足它要在负一小于等于 s， 好，小于等于4，好，我选择这个范围，然后我去后面的函数就是 f。好，那我发现呢，我的满足这个一到四只有这个红色，好，太短了，好，所以你就可以自己在这边把它调整，好，到8，好，或者是到9，这样子。所以满足范围的就只有这个橘色的，那我就可以把 f 把它点掉。好，这时候你可以任意去拉动，好，你可以任意去拉动这四个点，好，它产生出来的三次函数的图形也会跟着改变。好，那再来一样的方式，我们再做它的旋转曲面，FACE，好，一样，然后它的名字就是 G，好，然后旋转阿尔法，然后绕 S 轴转。好的，好，这样子一样能够制造出好三次函数多项式的一个曲面。那呢，到这边为止呢，就是我们比较基本的旋转曲面，好，就是第一个部分的讲那个一些分享。那呢，下一次呢，第二部分呢，我们将要介绍的是建立空间中的圆，好，那它的旋转轴，好，可能就改变了，好，然后甚至把函数图形去做伸缩或平移的变换，然后去制造鲁宾杯，或者让学生去做一些创意的设计。好，我们将会看到学生的一些作品，然后再去跟生活中的环境做一个结合，产生一些 AR 的物件。好，然后做一个想象，做一个建模。好，那第一部分的分享呢，我们就到这里，谢谢。